就是由正方一边开始来收三分钟，正方这边再开始。各位好，淡江大学公共行政系的副教授施正峰表示，一般所谓的这个主权独立的国家，大致上只说我们在一个特定的领土内，我们享有绝对至高无上统治政权之实体。我们可以把它解构成三个状况来看，哪三个结构？第一个是领土，第二个是政府，第三个是人民。我们先从领土来看好了，台湾有绝对统治权的领土在哪里？在台东、金马的，比如说南海的东沙岛这些附属岛，就有可以实际统治的领土范围。所以第一个，中华民国有领土，它符合第一个要件。进一步我们来看的事情是，在这个领土上面，台湾有没有控制它的土地？有没有独特掌控它的权利？有，怎么说呢？比如说我们在政治的方面，我们政府机关的运作跟我们政府在执行政策的时候，我们都不受其他国家限制我们的独立的控制权利。在军事的方面，比如说我们的军警系统，我们的国家、我们的政府对它一样有控制权。所以，无论在政府也好，军警也好，我们的国家对于这个政府在运作的时候，我们享有独立自主的权利。在法律上，它规定什么？各种人跟人之间、人跟财产、人跟人、跟国家之间的权利义务关系，谁来保障我们这些法律的概念？不也是有主权的国家吗？所以进一步再来看，在经济的方面，我们从我们货币的发行，一直到我们关税的制定，甚至是出入口，就是进出口货物的这个规定，有没有哪些货物可以进出我国来？哪些货物不能来我国？甚至是我们到底哪些人可以来我们国家，哪些人不能来我们国家，都是受到我们的规定的。所以对内，在我们政府实施运作的时候，我们的中华民国确实也享有独立存在的条件。进一步来谈人民，人民说什么？比如说，各位，我上次要是中华民国的身份证，再看中华民国健保卡、中华民国驾照，这些东西不都证明了我们活在这里是在中华民国体制下吗？我们都是中华民国2300万的人民，更不用说我们还拿着中华民国的护照、身份证，在各国之间往来跟流通。所以说，这是人民的基本权利。进一步我们讲完之后，我们讲人民还有什么样的权利？好，来讲人民有言论自由，人民有集会结社自由。这是因为我们人民在中华民国讲这些权利，我们今天才在这里讲话跟答辩论比赛，是吗？所以进一步我们来看，其实我刚说的这个要件已经满足了三个，所以我们这里已经证明到了中华民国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。其实这不是我刚跟我说白话，早在这个1998年7月10号，台湾独立联盟的主席认为台湾具备一个主权独立国家的要件，所以到这里我们认同完了。可是我忘了说的是，是比起中华民国，我更爱台湾。可是比起台湾的名字，我更爱的是台湾的人民。我们曾经都很勇敢，都说台湾要独立。可是我们看到了什么？我们看到的是台湾人流血流泪，现在还没关起来了。那我们怎么做？它上面写说爱、尊严跟希望。我们知道尊严很重要，可是我们要保持爱，才可以看到希望。为了台湾的将来，谢谢大家。如果现在换方你跟来接手，你现在方你谁？还是？喂，邓光庙你好，大家好。邓庙，我想要请问你，所以您方认为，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国家，是因为我们拥有了领土、政府跟人民这三个条件，所以我们是主权独立国家。一般我们在说所谓的主权独立国家是符合这三个要件。好，那邓光庙，我想要请问您，就是您知道香港它现在可以发行自己的就是货币，然后也有自己的居民，也有自己的领土。可是你会说香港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，但是它的主权的控制不握在香港本身，所以是不能受到的。是不是因为香港它没有一个对外交往的能力？对，方便我帮我想，我想要根据就是国际法，澳门国际法以及这蒙特罗尔公约，它上面写说一个国家除了包括您刚刚讲的领土、政府、人民，还有包括对外交往的能力，都没有。今天一个就是主权独立国家，为什么不用包括对外交往的能力？对啊，我刚才有，刚刚不说护照其他国家来我们这边？没有，对方对于他国交往的能力的意思是说，我们有没有办法跟其他国家建立正式的外交关系？这方面有，但是没有，您刚提出来这样子方面跟大家说，其实我方认为我方在实正在做，所以您方是指根据领土跟政府跟人民三个条件嘛？好，那没关系，我们等一下举出为什么一定要来看对外，就是对外的关系的部分。那最后面我再来问你哦，就是您知道我国宪法说，在领土的部分，我们应该是给予整个固有疆域，就是大陆地区。但是呢，我们现在的
治权只有在台湾地区，对吗？对于宪法的解释，那另外一件事情。都没有不对啊！我们像中华民国，我们就应该要看中华民国的宪法里面写什么。那其实同一个前提，为什么要同意中华民国的宪法？因为他们承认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国家。就包括对啊，包括我想问的是，我想问的是，中华民国的宪法里面就规定中华民国的主权给予固有疆界，就是大陆地区以及香港。
谢谢。那这方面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你方应该是政大外交系过去，因为我记得以前曾经跟你们对到过，我也会曾经是你们首家败将。那既然身为政大外交系，我想请问一下，你知不知道中华民国直至今日有过几个邦交国？现在目前是23。23个，列举一下，可能其中包括了一些小国家、土瓦鲁或者是梵蒂冈等等。对方表，你刚刚告诉我们，中华民国没有对外交流的功能，但是它为什么会有邦交国？告诉大家。那请问，那这邦交国是哪一些国家？您知道那23个国家，那些国家是怎样？他们是一个对方表，对方表，你不要告诉你没有听过梵蒂冈这个国家。梵蒂冈它是宗教的组织，是。对方表，你刚刚告诉我说，对方表，现在请在手持告诉大家。台湾跟香港一样，因为它没有对外交流能力。但是如果它没有对外交流能力，为什么它会有邦交国？直接回答这个问题就好。我们不是说台湾跟香港一样没有对外交流，而是民方说，民方的说法，其实只是想告诉大家，中华民国在国际上面是受打压的，没错吧？是，谢谢对方朋友。那我们之后针对打压这件事情再进行讨论。另外，我要问你领土这件事情。对方朋友，如果你方手上有六法，翻开宪法第四条，上面说中华民国领土其固有之疆域，非经国民大会之决议，不可擅自更改，没有错吧？对方朋友，这句话里面哪里有告诉我们这个疆域有包含中国大陆？哪里是？哪里有写？没有写吧？对方朋友，你方告诉我说大法官释字，我再来翻到释字第328条，其中大法官告诉我们这个领土的定义，如果不经过国民大会，他也不敢解释。对方辩友连大法官都不敢解释，为什么您方敢解释呢？那现在有国民大会可以进行解释吗？没错，对方辩友，所以我们知道的事情是，所谓的领土的定义应该经由国民大会定义，而不是您方定义就可以了，没有错吧？请问对方辩友，如果要经过国民大会定义，请问国民大会是不是在中华民国主权底下所实行的一个政策体制？没错吧？所以对方辩友，如果中华民国本身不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，它连领土都没有办法去界定，那对方辩友要怎么讨论您方后续辩理呢？那接下来的话，就是我们要探讨的是说，那这个是，所以对方辩友，我们回归到原点，领土本身需要国民大会，外交需要国家机能。如果这两个东西都在讨论情况底下，您方所讲的其实只是受打压这件事情。所以对方辩友，我们后续讨论直接是针对打压这件事情来看，我们要如何才更能走出台湾，才能更能走出国际，好不好？不是，我们这样探讨是说，谢谢对方辩友。